喽哈 ，Welcome to PDD Channel。现在你说的是熊猫团团语，耶，杰克，哟，今天要来玩我们的这个，应该算是幸运方块竞速吗？不确定，特别版，特别版，特别版，今天有点也有点算是一个特别的地图。这张地图是不是听说好像除了有我们各自开幸运方块还有竞争之外，甚至还要合作啊？有合作，我们不是只有打架、哦，不知道，不确定，是互相厮杀吗？可能进去玩才知道。那这边的可以看到有好多个头、哦，都是我们的头、欸，哎、啊欸，那我是不是可以登出啦？你愿别登出嘛？因为你的头在这里好不好？哎、欸，你的头在你的身上。好啦，我们来看一下这边这个箱子哦。我能感觉到有的玩家打开了这本书了呢。哟，这也是秋杰湖，这个应该是作者的名字啦。对， oh. 本地图的作者，我会在接下来的游戏中一直陪伴着你哦。本地图为我第一张地图，好多地方都还不是很完善。如果遇到什么 bug 的话，不要忘记告诉我。那么说这么多了，就一会儿见喽。好，有 bug 就是没有我的头。有作者，我相信他听到了啦，我猜啦。哇，对，那。因为呢，今天的这个不是我们那种一般典型的竞速哦，那所以说呢，可能会有很多不同要素。然后呢，我们今天的幸运方块啊，也用了原版，对，我们用了原版，就这张地图原本有的，我们没有另外加插件这样子。我们就回归原始一下嘛，对不对？好。欸、回归原始、哦、它里面好像还有另外一本书这本书也不一样、嗯、哦有哦关于地图的那些事吗好对啊看一下嘿呀欢迎来到我们尝试的幸运方块如同地图一样这是我第一次尝试做地图所以有小 bug 请多包涵为幸运方块 PVP 地图规格和其他地图差不多开箱整理装备 PVP 不过千篇一律会让玩家失去兴趣所以地图有不一样哦好没问题、哦他说地图要四个人游玩，多了少了都会导致无法运行哦，所以是一定要四个，刚、哦、好四个人，刚好哦，对。然后他就说本地图共有三个不同的结印，结印吗？哦，好，他说差点说漏嘴了。他说幸运方块地图怎么可能会有剧情呢？嗯，我刚刚什么都没有说，哎呦。有剧情哎、欸哦，各位有剧情，剧、哦、情像的哦。哦，哎、我蛮好奇他的剧情是怎么样子的咯，好特别哦。而且他说他花了40%的时间都在剧情上，其实还算蛮重的、欸、比重、嗯、哇，这比重快一半了哎、欸。游玩本地图，请用原版的幸运方块。有，我们是原版的啊，错。然后他就说，幸运方块会开出一大堆建筑神装，很有可能会破坏红石系统，导致 bug 或是无法加载，所以他就是在建议我们要用原版的这样子。对哦、好。他说：“这不是台湾的地图，对，这个不是台湾人做的，但是还有很多的彩蛋，不是收集要素，哦，不是收集要素，就是不一定要去收，把它收集完吧，就是彩蛋而已，对，这彩蛋，然后有谁的头啊之类的吗？对，有，它下面有写个五个这样子，就是 SCP 什么鬼，对，然后无法脱掉裤子避难所羽毛合成配方跟阿神跟作者的合影，看来是神本呐、啊，放进去吧。”点击箱子打开大门，一起跑，所以我们打开这个箱子就要往前跑的意思咯，一二三跑起来 okay, 等一下有人把所有播放拿走了啦、你们干嘛快跑哦杀掉他所以是谁我刚刚不小心点了两下哦、等待其他玩家这样很久欸放棒啊有了哦，这边有我的那个照片 哦。等一下，为什么演员的趴的姿势感觉很妩媚啊？这边有戳我，戳我，戳我，彩蛋啊？是彩蛋吗？还是啊？没丢到你啊？干嘛？干嘛？这没有用哦，这只是一下下而已。干嘛？干嘛？干嘛？我拿光了，我拿光了，还是有人哎。打他啊！给你们，这边有写戳我，我们来戳一下，戳，好，准备好就开始吧。看到前面那个巨大的樱花树了吗？哦，先去那里选择职业，要有职业，还有职业，
战士跟射手，射手哦哦，还可以升级职业武器。等一下，好麻烦哦，快哦，快哦，快太快了。对，然后可以升级两次，也可以将幸运方位得到东西换成金币，可以用来买东西。好 ，OK。哦，各位计时十分钟，好，我们等一下要计时一下时间。10分钟，好哦，是这里吗？这樱花树其实盖的，如果是要一个一个慢慢盖，其实真的蛮辛苦的。因为我曾经我有想要盖个大树，超累。上面有一个阿神，然后又拿着牌子，是不是跑酷啊？这里这边感觉是跑酷哦，小跑酷的感觉。小小的跑酷，你怎么过去那边？我断了一下下。勇者才不穿裤子哦，这边就是那个吧？他要找他的消失的裤裤。啊，我掉下来了。一个小彩蛋之一，不要把头拿掉啦。啊！勇者才不穿裤子，牌子掉了。哇！你乱换头啦！他把大家头都乱换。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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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了。选职业喽！那我们要选职业的，来，你想选什么？我选战士。我要选战士，我超烂，我不会选射手。开起来就直接选了吗？我选射手。等一下，所以现在是三个战士，一个射手，是不是？哎、欸，你们都选战士哦。哎呦，啊、哎呦，阿基要选射手了，我懂了。为什么？啊，你要不要看一下你自己的身体？哦，烂透了，都是烂透了，不行，你要不行不行，你已经选了，你已经选了，你已经选了，我大不了不穿了，你就不要穿，你就不要穿。好了，我们走吧。好，金砖，这里吗？啊，这边是选对的，我穿。哦 ，OK， 真的地图有 bug 哦，你们跑进来了，修好了，拜拜。啊？什么鬼啦！好可爱哦！哎，这超可爱的，你们觉得好可爱哦！对啊，所以是怎样？那个羽毛跑来修 bug， 然后修完之后，阿神跑来讲 bug 不要乱改，这样。对，好可爱哦！对啊，所以他修了什么 bug？ 我好好奇哦！对啊，真的是我也蛮好奇的啦。好啦，那这边颜色可以自己选。哎，所以我们这里要选蓝色吗？我蓝色。我们这一次开放给自己选好了啦，蓝色。好，哎，蓝色我的，外面蓝色我的，蓝色。啊，我这样就没得选了，你就绿吧你。绿吧你。哦。好了，就开始游戏喽。好。好。哦，两组哎。两组。我开始计时喽。好，这边可以开始计，哎，这边可以开始计时吧？看一下，这里到这里吧。好，这边可以开始计时，那雨月计时吧。我已经在计时了，现在已经开始在挖了。开始哦，没过了十秒钟喽，不是吧？啊！哇，你认真？我看看，你认真？哦，可以。我的岛下面被炸空了，怎么办？你岛被炸空了，我岛下不空啊！啊！我怎么会有水？哦，那也无罪。又是史莱姆房，好多史莱姆房啊！哇，还有远古守卫，拜拜！需要这个，不需要这个，丢掉丢掉，需要了，需要这个了，需要这个了，不需要了，我直接把幸运方块接入啊！你这个杀手兔不要，杀手兔，拍谁？哦，不要，等一下，丢掉丢掉。啊！我怎么把那个丢掉？我这个白痴！好哦，你是白痴，我是白痴，白痴是我。杀手兔，你走开啦！杀手兔，好吧，我放弃，我不开了，我不开了。闹钟响起喽！闹钟响起了，大家请停手，不能再开了。哇！交交易可以吧？交易可以，可以，可以，可以。但是呢，请把身上的新压幸运方块都丢到虚空吧。好，拜！哇，我还有20多个，我还有剩5哎，我剩11个，我还有52个，哇！你知道我有些拿去电路，你知道吗？哇，已经多到拿来电路了，这个人哇，我开不到裤子，你开不到裤子哦，哇，你是勇者吗？我，大家好，我是阿神，今天我们来玩麦块。哎呦，学得很像哦！还会了？这可以去商店吗？
啊，有商店，最好可以去商店看一下。哎、欸，对，我都忘记有商店嘞、欸，来去看看好了，快去看一下商店。我也去看商店。哎、欸，嗨嗨嗨嗨，你好你好。哇，有人，哦哟，商店，哎，商店，啊，来这边吗？这是什么？购买强化，强化过程。啊，这好窄哦。特殊武器射手强化，哇，好复杂哦。哇，战士强化一。商店价目表看一下装备，哦，那有点看不太懂啊。对啊，对啊，好复杂。反正就是可以换金币，然后跟他换凭证，然后你就可以对，就可以拿到神器之类的。哦，知道下去的意思吗？对，哎、啊，音乐嘞？啊，我在你旁边啊。哎，那怎么呢？等一下，我这边是什么鬼？什么？啊？在做什么？好像是躲起来了。对，我躲起来了。啊！所以这到底？这里是哪里？僵尸见外了！为什么可能？为什么红队会死？你怎么死的？明明都是射手啊！团团怎么了？你很奇怪，为什么会这样说，对吧？哼，反正也没必要隐瞒的必要了。我就告诉你吧，其实从最开始的时候，这个地图就已经设计好了。红队拥有最强的武器，拥有不死的能力，是必胜的存在。对，我跟你们讲，其实我刚刚根本不用开星方块也可以赢，好不好？太扯了！哇，你是开挂啊！但是这就是现实，不是吗？很多人像红队那样一开始就注定是赢家，很多人就如同其他队一样，不管经历了多少风雨都无法战胜红队。可是啊，很奇怪，非常的奇怪，设定上只有红队才能杀死红队，如果他死了，也就是说明红队选择自己选择死亡吗？可是为什么呢？这样高高在上不是很好吗？为什么你选择放弃这种优势呢？马萨嘎，你不是那种一枪击落的人吗？哎、欸，对啊，我人很好，好吗？或者说你是个即使拥有强大能力也不敢利用的懦夫，够了。这是什么 ？Flybone 强又怎么样？天生注定又怎么样？真正强大的人只会去保护比自己的弱小的人，而不是利用自己的能力以强欺弱、霸凌别人。这样吗？也许是我曾经太负面，很抱歉，我会调整自己的。再见啦！我连打架都不用打、欸，打架都不用打哎、欸！要准备这么久干嘛啦？没有，我跟你讲，不是，我跟你讲，要打可以啊，我们来打，来。来啊！等一下，先站四个角落吧。四个角落，来来来，我们来打，我们就来打。我们去刚刚战场好不好？这里不是战场啊。这个，既然你们不要让我拒绝杀你们，那没办法了。哇，这个手环嚣张！哇，狂啊！打他，合力啊！就来喽，来，准备开始喽。Go！ 你们自己选择这样的命运，我无法。哎呀，来呀，来呀，来！哎呦，团团来，来啊！团团在，团团在山后面，看到他了。来来来来来，嗯，他说：“走开，你走开。”黄队来吧，团团，哎呦，团团，哎呦，哎呦，哎呦，哎，弹簧床，弹簧床，弹簧床，哇，炼狱巨剑的，打不死什么？打不死，攻击力100啊！哇！他有绝对的胜利！哇！哎呀，好变态哦！我就说吧，你们还要硬要跟我打、啊？走开呀、啊！哎呦，走开，走开，走开！好可怕啊，那个人！就说了，对不对？哦、啊，哇！这个人太扯了，这个人太扯了。哎、欸，对，好，这是一点八哈，我还在那边算时间干嘛？他卡住，他卡住，他卡住了！啊，我跟你讲，我金苹果一组哦！哎呦，哎呦，哎呦，哎呦！打他，打他，僵尸打他，扁他！哦，好晕哦，好晕哦，好晕哦！僵尸打他！哇，云玩家，这个云玩家，阿基，别想他哟！什么臭大小？你喂，大嘴，你怎么那么凶啊？大嘴，大嘴，大嘴，大嘴！你是杀不死我的啦，是吗？我就先挖一个洞杀不死你了，我就把你杀一次看看。挖洞，挖洞，挖洞，我们只要杀死他一次，我们就赢了。加油！对，加油！这团队的胜利，团队的胜利。影月，你好硬哦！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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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哎呦！哎，拍谁？拍谁？没事，没事，没事，待救补，待救补。可恶，打死他！快点把他挖洞挖下去！他会痛，他会痛，他会痛，他会痛！哈哈哈哈哈！他会痛，他会痛，他会痛！快点，快点，快点！射他，射他，射他，射他！打团队 boss！
哎、欸，他包装包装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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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包装了，包装了，包装了，对，他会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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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死了，耶，耶，人头气，耶，耶，刚开始选队的时候，他就说我是神选之人，我的目标就是要杀戮，把你们全部杀掉，这样。好坏 哦, 哦，他的意思是这样，所以其实这张地图很有教育意义耶。是教育意义吗？对啊，哎、欸，不对啊，没有，哎、欸，有人想杀戮，杀、啊、了他。不是，你要想，你要想，他刚刚说我是拥有强大的能力嘛，但是呢，啊、我选择不杀你们，我要保护你们，你看。哦，可是刚刚好像不是这样。对啊，刚刚你的野心也，那是影月你自己提议要杀戮的好吗？是我讲的吗？是。哇，东北换这么久，所以其实对啊，因为其实这也蛮像人生啊，你不觉得吗？就是有些时候你没办法说你努力了很多，然后就一定要获得很完美成果嘛。嗯，就很像刚刚那个情况。但是也不要因为这样子，哦、然后呢你就不努力啊，好不好，各位？我、哦、还是打电动吧，去当 YouTuber， 当 YouTuber 就好了啦。还是得努力。好啦，今天这个算是有点算是番外篇哦，也不算是正统一般的竞速，就只是觉得这张地图算蛮用心的啦，对，算蛮用心的，然后想要介绍给大家看看，对，那大家不知道觉得如何呢？我自己是觉得还不错啦，还不错，好玩呀。真的还不错，还不错。那这次的影片呢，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那如果喜欢的话，点击喜欢按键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也加我们粉丝团赞。那么我们就下一次的竞速再见啦，大家拜拜，拜拜。拜拜。好了。两眼发愣，盯着你看。